现在收看的是《今夜不流泪》。暴力女友就是打男友耳光，对我来讲是家常便饭，而且打男友耳光有技巧，你一定要抓着他的领带打，因为他会晃嘛，才不会跑，才不会跑啊！你要先抓住领带，然后再打，这样子会比较好一点。所以你就教业务员就对了。业务员到底是什么？你穿你领带之前哪会有啊之类的。然后我个人很喜欢摔三个东西，一个是音响。因为电视机很重，女生摔不动。那音响摔了以后呢？通常音响都比电视机还贵。好，然后第二个就是摔遥控器。你干嘛去摔最贵的？因为音响很轻啊，一定要让它有个痛感啊。然后我都摔对方的，都摔对方的，当然摔他的。我每一任都被摔过。怎么都在对方家吵架，没有在你家吵架？哦，因为那时候家里就是我跟家人住，所以他不会到我家，一定是我去他家。要不然你要吵架的时候，你把音响带过来，谢谢。七楼丢下去，但还好没有伤到邻居。然后第二个我最爱摔就遥控器，因为以前呢有的电视是遥控器，如果坏了，其实有的你是不能去按的，所以它会一个月都没有电视看。所以这个东西我觉得又是又轻又小，但是又有暴力的因素，就是很棒。然后再来就摔手机，因为手机一摔它就断了跟外面的联络，然后那个 SIM 卡可能会扭曲啊，摔的时候还要稍微把 SIM 卡折一下。那如果这三样都摔完，你摔完还去找 SIM 卡？对，要把它拿起来熬一下啊，然后。还有烟灰缸，因为男生他如果有抽烟习惯，你把烟灰缸摔了，他隔天还没有来不及买烟灰缸，他烟没有地方放。你是摔烟灰缸还是学《无间道》里面那个？梁朝伟拿起来，这样就会知道说，哎，跟你吵架是会唤起记忆来。所以我以前是蛮暴力的，就每一任男友都有被我打过这样子。可是你自己也讲说你曾经就是最狠劈劈六个，你自己都在劈腿都在忙了，你还有时间跟男朋友劈六个啊？我跟你讲，劈六个，我看你大概就是那一种哦，自己边劈腿边抓男朋友有没有劈腿的那种人。我的秘诀就是说，第一一定要不同县市，比如说你不能台北交六个，你一定是台北跟台中嘛，因为他们的生活范围不一样，因为台北是看电影大家都到叉叉微秀或是叉叉，刚好碰到会碰到，所以要同一排这样。对，然后第二个秘诀就是说一定要塑造不同的感觉，比如说假设。假设你是我 A 男友，我就跟你说我喜欢看 DVD， 我最讨厌人多的地方，所以我们永远都在家。那你是 B 男友，我就说我喜欢户外，每天待在家很痛苦，所以我跟他就会户外，这样这两个才不会碰到。对，哇塞，你好最厉害，所以你都分不同县市，对，有不同的。那你要是住美丽家合众国还得了？没有，目前没有，县市可多了，每天搭飞机约会啊。对对对，就是这样子拼，我觉得还蛮有乐趣的。对，很开心。所以那个是你开心的那段时间，那你的报应来了没？我的报应是我有遇过一个比我还暴力的男朋友。就是呢扁你吗？是不会扁我。可是你爸爸不是很凶啊？我爸爸很凶，可是他比我爸爸还凶。然后那个时候就是我们吵架，刚开始吵啊，我当然也是照例先把音响、烟灰缸什么遥控器摔了。结果呢，他就摔了电视机，就整台电视机这样用力摔。然后第二件事都没有人报警哦，都已经搞成这样，没有人报警哦。在家里吵架关邻居什么关系？而且人家会怕。以前早期民风淳，大家会怕是什么什么案件。然后第二次他就是弄那个床头柜，就是床头柜长方形，他用力敲就敲出一个洞。然后第三次呢，我已经准备好了，我这次也要摔一个大条的东西。我把他所有心爱的东西都摔完以后呢，他二话不说就飞踢鱼缸，然后鱼缸不是我养的，所以鱼就死了。就是红龙石，对，全部的那个鱼就，对，鱼就比你狠就对了，就你摔一样，他就摔一样。对，然后我就一直觉得很生气，然后他飞踢鱼缸之后，我们家已经这样一团乱，他们家一团乱，然后这个时候我就很俗辣，拿起一盆小花把它摔了，就觉得。输掉，你不觉得你们俩互相摔对方还比较不费力吗？跟你讲，那时候你应该把所有的鱼捡起来，把它煎吃掉。啊，对，气死他！那鱼是他养的耶，鱼是他的啦，鱼是我的，你要把它吃掉。而且我那个时候因为很喜欢做手工艺品，我还做了一盆花，那个花有点就是名字跟我英文名是雷同的。然后我把那个花摔了以后呢，他一点都不在乎的表情，而且我的声音大小程度价钱都输了。那这一段报应嘛，那这个报应，然后还有另外一个报应呢，就是我以前啊，就是交一个远距离的恋爱，那当时他是在内地做生意，而且是最喜欢远距离，对，最喜欢，因为我当时就觉得说，常常看节目会讲说什么远距离恋爱是痛苦的，我就觉得那些人真的是。懦弱到不行，远距恋爱是全世界最开心的恋爱，因为第一我有时间可以玩，
第二，小别胜新婚，对对不对？然后第三，每次见面的时候呢，就是大家可能节日啊、圣诞节什么相见都很开心。然后最辉煌的一次就是当时男朋友圣诞节从美国飞回来，然后我还骂他无聊。因为我觉得我圣诞节已经排好跟你出去玩，他等于破坏了我当天的 schedule， 所以我一直以来就觉得远距恋爱是全世界最好的。那后来他有给你报应吗？那一段没有报应，可是后来我就叫现在这个男朋友，然后我非常非常非常在乎他，但是因为我知道报应这件事是很恐怖，尤其我们学命理的都知道有现世报，对，所以你有没有跟他排命盘？有，我排过命盘，他这一生是不会去外派的，而且我还问他说，哎，你的工作就是会不会外派？他说不会，但会叫外派。然后，他工程师有分很多等级，那他的等级是不会去外派的。然后呢，我还问说你们工程部有几个人？他们工程部有55个人。所以怎么样也轮不到他，然后我们就交往，然后很甜蜜很开心，然后我整个身心灵都奉献给他之后，老板就把他派去大陆。所以你刚刚算是不准的咯，就是说我以为他的命格是不会，后来就出了状况，因为他们公司开始有一些状况在内地设厂，然后主要原因是大部分的工程师那55个有54个都是有家庭的，那他是未婚的，所以就派他，只能派他。那刚开始只派3个月，后来6个月，后来派了2年半。可是你不是最喜欢远距离？可是我很爱他。那现在呢？就是他现在已经回来，可是那2年半我就是活寡，就是完全是活寡。我都没有想到前妻这么善良。我那个时候之前需求量那么大，我说真的，我那时候因为太，其实之前是因为不爱，现在是很爱。你之前可能还在玩，最少都半打，不然完全不吃这样，不吃红薯这样。因为呢，那个时候我心里想说没关系，因为现在内地跟我们也很发达，可是他去的那个工厂区是刚好收讯比较不发达的，所以常常吵架吵到一半就会断讯，你知道那种感觉很痛苦，尤其我们这种个性，吵一半还断讯，是不是气到爆？然后一个月电话费就5-6万，而且我以前常常吵。笑我的朋友，比如说宇文是我朋友，我可能还笑他说神经病，存钱去看男朋友笑哎，结果我每个月大概都飞2次，因为你太担心，应该是太爱。然后如果经济状况比较不好，就飞香港，然后他再到香港去。听说你之前交的男朋友都有他的条件，一定要帅要高。对对对，哦，这个我也觉得是现世报，就是我年轻的时候，小时候啊，我觉得男孩子一定要有3个条件，第一个一定要高，180公分以下就是。三个都站起来，现在男友，然后呢，他是170，而且他170，后来去健康检查以后，那个报告出来上面写169，他是骗我的，不是在骗你，他是骗自己。我知道这种人生好吗？然后说因为护士一直压我的头。他真的胖了15公斤，他以前是江中博哈，如果有个照片，然后现在是曾志伟。然后后来已经变成陈辉文，哎呦，又更棒啊！对，就更。条件一定要帅要高，对对对，哦，这个我也觉得是现世报，就是我年轻的时候小时候啊，我觉得男孩子一定要有3个条件，第一个一定要高，180公分以下就是残废。两个都站起来，我的轮椅来，我的轮椅，凡哥，180哎，要180才有啊，就是半多了3公分，刚好180。第二个一定要白。一定要白，因为男生黑就很像玛丽欧。我兵哥啊，所以一定要白，一定要白，而且就是要像张克凡这么白，就是要非常白，白里透红，还不能像你这样，你这样已经是不及格。好险不及格。对，然后呢，第三个就一定要瘦。哎呦，哎，我刚好跟你都相反，就是要瘦，比如说那个瘦大概是江中博那一种这么瘦，就是我喜欢瘦的，瘦的，对。然后我就交了现在的男友，然后呢，他是170，而且他170，后来去健康检查以后，那个报告出来上面写169，他是骗我。170，他不是在骗你，他是骗自己。我知道这种人生好吗？然后我就一直问他说：“你为什么是169？哎，差1公分对我来讲差很多，因为我就是169啊，这样差很多。”他说：“因为护士一直压我的头。”好，这个就是，但是没关系，因为他很白又很瘦，后来他胖了15。你演错了啦！哦呀，他跟你在一起，一直压我的头，不是，电视上都是压护士。15公斤，他以前是。
江中博哈，如果有个照片，然后现在是曾志伟，然后后来已经变成陈辉文，哎呦，更胖啊！对，就更胖。你为什么觉得陈辉文比曾志伟胖？因为曾志伟还小小天的啊，感觉起来，然后呢？但是没关系，他还很白。结果他因为现在科学园区离他家很近，所以他每天骑摩托车就是省钱。结果他现在晒黑，大概就像你这么黑，所以又不白又不高。不黑，对，169，然后像陈辉文，然后是黑的，请电脑动画组合一下那个样子，就是我现在的男友，而且我爱他爱的要死。为什么呢？他完全不符合你的条件，为什么你会这么爱他？我觉得是爱到了耶，真的是爱到，而且他还是我的朋友，技术好，他有，他真的是我上任的男朋友。就是我们本来就是朋友。那你以前男朋友都多高多？就是185、184、186，就是都没有矮的啊。因为我觉得男生如果我靠过去，一定要到他胸用啊。像白云这么高嘛是必啦。之前呢？我啊，我之前我很晚熟，我大概到了24岁才交第一个女朋友。真的啦，真的。我们阿米老师都不愿意相信。真的真的，因为是当完兵之后，然后那时候做幕后嘛，那时候会带观众啊干嘛，然后就认识了一个女孩子。那女孩子的家世还蛮显赫的哦，以前就是有做电器啊，之前还有做唱片。唱片先不讲哪一家，如果大家知道的话，就是宪哥跟林慧萍那一家，就家里还蛮有钱的那一种。那我家其实家好，那我家里只是小康而已，就他看上我觉得还蛮开心的这样，然后在一起就是之前只是助理而已，所以他也不敢告诉他爸妈说我在电视台当助理的工作，他说我们就先在一起，然后他会去督促我说我要去做哪些努力，然后等到我当到策划的时候，就是在制作人在第一点点的时候。他才跟他家人讲说他认识我，那时候已经大概在一起三年的时候，那我第一次他去他家里吃饭就好紧张，因为好多因为大家族那种，那他们其实都还蛮喜欢我，他觉得我是诶刚音啊，就是还蛮老实的这样，因为就在一起，那他们也没反对啊，我们就在一起很开心，然后一直到了第六年，那个时候我也大概跃上制作人的那个。的地位，对，然后那时候会找一些很多人来表演啊、模仿啊什么的，那时候就会遇到了一个这个身材还蛮火辣的，模仿李玟的那种，大家都知道前凸后翘腿子长，然后那个女孩子那个时候认识她的时候才17岁而已，她十七，你就受不了了，犯法哎，六年哦，听我讲完，隔几天。他就满18，那你送给他的生日礼物？然后录影他来录影的时候才17岁而已。那他有时候会来，因为我们有时候会有拜部复活赛嘛，所以呢，他们基于私心又把他找过来了。然后来的时候他就想说，要看袋子啊，那天不晓得表现得好不好这样，我们就在看袋子。两个人我就坐在那边哦，是看看可不可以解开他的袋子。No， 我在那边看，那个年轻的小女孩很厉害，她就这样坐上来。坐在我的大腿上看袋子，看袋子哎，那时候也算是年轻气盛的，有人坐在你腿上，应该有某部分是会那个。对啊，都冲到脑了吧？对，那时候就哦哇，很厉害。然后他也在跟我讲说，哎，你要没女朋友啊？女生这样问你，大部分都对你有意思。那你一定说没有喽？然后我跟他讲说有，因为我跟我那个女朋友已经在一起6年了。对呀、啊，所以我要跟他讲说错，有，因为这样才不用负责任。一指错，步步错，真的假的啦？跟你讲。你第一个字还是讲有，要说有关系吗？我的用意是这样，因为我只我如果跟他说，你好有经验哦，对，哎，老狐狸真的都是国贤哥教我的。那个时候我也是这个想法，说我一定要跟他讲有，因为后面我 maybe 只是跟你玩一玩嘛，因为你才17岁、18岁，不可能跟你在一起，所以我想说，哎，我有。那他说他也有，那 OK 啊， OK， 如果 just for fun 的话，你有我有，当然 OK 嘛，对不对？然后就那个时候也快要圣诞节了，我就会去跟他拉勒啊，说要圣诞节了耶，然后对啊，你要送我什么这样？我说那你想要什么？那年轻女孩子都喜欢手机之类的啊，我们那个时候手机大概7000-8000或10000块还 OK 嘛，有时候刷卡。20下以下的女生手机是无敌的。无敌，无敌。因为他们很喜欢收集新的手机这样。我说还 OK 啊，那我送你手机好了。那他没钱啊，只是送我一张卡片，然后上面还有亲吻跟一张神秘的照片。有遮住吗？爷爷的另一半当然有啊。
没有遮住吗？因为没有啊，没有啊，他没有这样遮一下，就这样。而且他不是，你确定是他的吗？那个时候不是很流行这样的那种相机，有没有？然后一拍就拉出来很长，然后旁边两边哎拉链那种的，就给你送给你，哎送我两张这样。嗯，那时候没有钱无所谓啊，那个时候你跟他发生关系了吗？有。有些制作人是没有像他这么烂，坐上去就用了呢。哎，没有，我三个。有很多人是很多个的，我是那一个啊。可是那一个就让我就算是我生命中的彗星啊。你知道彗星是什么？我知道，扫把星啊。对，那个时候就很恐怖。那时候因为他是那时候已经在一起了嘛。嗯。然后等于说你女朋友都还不知道。等于说每天都会跟笙哥见面，夜夜笙哥啊。嗯，了解。因为他每到了12点，他就会叫我去他家接他。嗯。所以每天就开车到天母去接他到我家去，然后到你家去，那你那个女朋友呢？她睡他家啊，大家主管的比较严，所以我偶尔一天要应付两个，对，好累哦。也还好，也还好。那时候我觉得保健跟茶叶蛋可以补充体力。保健，跟大家讲一下啊，让你睡啊，有睡多久？睡多久啊？然后有一天她跟她男朋友分手之后就不行了。就他开始不平衡了，就要黏住你了，他还把你扶正就对了，对，他觉得他应该，他现在已经跟他男朋友分手了，他应该要扶正啊，这样。我说，可是你之前跟我在一起，你就知道你是第三者，他就不管嘛，年轻的小朋友他不会管这个啊，开始欢，那时候以前都是每天在晚上见面而已啊，那开始他要在白天见面，而且一定要什么出去看电影之类的，对，要看，哎，拜托，他是你的，我跟我女朋友在一起6年呢。他是大家族的人，然后他公司的员工也都看过我，然后亲戚朋友夯不啷加起来应该有150个人吧，然后走在大台北街上，大概我出去第一天就被遇到，就被他姨妈的姐姐看到，啊，没事没事，好开心。隔天早上电话就来了，第六感，然后他常常只要一拨我电话没接通的话，他就开始哭了。他就你看看你在哪里，我都找不到你这样。那你刚刚才那个洗完澡，听到那个留言，就觉得罪恶感更重，你知道吗？每天就是电话盯梢啊，然后查我手机的那种通话记录啊。他本来大概50公斤左右，然后被我折腾到只剩下37公斤。跟他分手，但是女生就是希望能够用性。来挽回你，来挽回你。对，那时候也在气头上，我就狠狠地推他一把，我说你给我听清楚，我已经不爱你了。啊，是不是因为你交的男朋友都是年纪比你还要小，所以一直谈论不到婚姻？也不会，就是因为交到小的男朋友，他们就会真的想跟你结婚。那你为什么？如果跟中国人交往的话，那交到小男朋友一定要去见父母。有吗？有啊，见父母的时候，我们是自取其辱还是自找麻烦呢？不是，一坐下来跟人家妈妈是同年纪，所以我通常呢会给这个男人3次机会。你说第一次紧张也就算，因为第一次大家就是在试的时候嘛，我都呛白了，哎，你都不好用的话，我就不要了。哇，对啊，我都呛白了，这样人家会紧张耶。所以我给他3次机会啊。